即将掉头。今天我跟鸡婆过来拿玻璃啊，看鸡婆那停车啊，她要开车。停车好难啊，这里。一会儿左转灯亮了，直接开过去。就刹车放这停这里是吧？不是，左转灯亮了就直接停他门口，免得我们抬噻。哦，就直接过那儿去是吧？嗯。啊，对，直接开过去。掉头。左拐。注意，180米后要向右前方，进入内部路，已为你开启北斗高精导航服务。滴滴滴，向左后方转弯，然后立即右转。好了。向左。还好今天这里有个位置。走，去搬玻璃。哎，这划的还挺圆的。这多少还是有点扁啊，手工画的可能没那么直嘛，还蛮像我们桌子的形状的。它多少还是有一点，看没？但是我们已经很那个了。这我们放车上有没有？直接放车上就可以了。小心点啊，桌子回来了。是放这儿还是就放在座位上？放下面吧。哎，来，哎，它不会破吧？不会。 43乘以60的，我记得是。黑色的。还有一块，这是狗笼子上面的。好，拿好松了啊。好，松好。记得粘你手用中性的玻璃胶啊。又有了一卷玻璃胶。要把玻璃胶打在身上，然后粘玻璃。还是你开呀？我开吧。不是这个玻璃，确定你在后面没关系吧？没事，你看慢点就行了。我老是怕它。不要遇到大坑就直接往过趟就行了。那我开慢一点好吧。我尽量开慢点，不晃。这都已经回家了。其实重倒不是很重。这太大了啊！哎。OK， 好，锁了，我已经锁了。真是有点重。这两天这个桌面上因为没有玻璃保护啊，现在已经变得破皮烂肉了啊！看不下去。好在这个玻璃来了啊，马上把玻璃铺上去，把这些东西都攒到这边来。抬上去，放上去可以。正合适。我们的新桌子又回来了。把堂妹的这个黑玻璃架上去，合适吗？不知道合不合适。这放东西是不是就好放一点？会不会掉下来？不会掉下来，那没。啊？堂妹自己要进去。怎么样？可以。桌子收拾好了，好漂亮，我感觉干净整洁很多啊。来喝一杯梨子水吧。哎呀，话说我这个咳嗽啊，其实这个梨子柠檬水我已经喝了好几天了，每天都煮一锅，喝的我觉得见效不是很大，所以我准备去药店再去买一个，京都念慈庵类似于那样的止咳糖浆。我这咳久了，我怕真的是对我的肺造成问题，太难受了这个咳嗽。我都没想到我都好了的人啊，就是这个咳嗽好不了。这是照着堂妹的这个笼子的大小来画的这一块黑玻璃，看起来堂妹的笼子都变得高大上，是吧？这样一擦，你看多整洁。还有鞋柜的话，昨天也已经到货了，我们把它给安装好了啊，费了老久的劲呢。但是这个鞋柜我们装的不够好，它摇摇晃晃的，哎呀，这是为了早
早点能用上鞋柜，晃就让它这样晃吧，反正我们也碰不到它。看，这能放好多好多的鞋子，目前我们鞋子都还没有放满呢。以后再看到好的就换个好的吧。对，以后再碰吧。对，晃晃神，就这样吧。有鞋柜用，暂时现在这里的话就很干净了。好，鸡婆，那你想不想吃点什么呢？我实在是不想吃什么，我这个胸口这里太难受了，就感觉胸口那里长了一团刺。那这样吧，那我带你去看电影吧。这两天《阿凡达》还挺火的嘞，看能不能改变一下你的心情。心情一好，说不定你咳嗽也好了再。哇塞，好多年没看电影了。真的啊，好几年没看电影了。对，我觉得我都老了，看电影。也刚好今天好像电影院在做活动，票好像还蛮便宜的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就一起去看吧，小泽还挺喜欢看的科幻片。但是那是英语3D 呀，小泽去看得懂吗？3个小时。看得懂，你不要小看他。我建议就让小泽在家。下次跟我们一起吧，他看得懂的，相信他。小泽，你在这干啥啊？玩手机呀，今天15分钟。你咋把手机收起来，换衣服。好。看电影，你妈妈非要让你去。就是不想。走吧。哎呀。啊，鸡婆，这是3D 电影，我们没有3D 眼镜呢。多得很，看我了。哪里啊？你想要多少个眼睛？怎么这么多眼镜呢？你也可以重复戴3、4个都可以，每个眼睛戴一副。一人一个是吧？这都是以前看电影留下来的。都是以前，包括2个妹妹不都是在武汉吗？看电影有的时候，在我们这边都带回来就放到家里。我刚才搜罗了一下，家里估计有10几个。10几个，我们都能去卖眼镜的。以前电影票里面送眼镜啊，后来不知道为啥就不送了。美剧，你说是太美。哎，小子，你把别把那个鞋柜不能撑，一会儿被你撑倒了。很容易倒的，我只要使劲一推它就。撑这个结实一些。撑哪呀？这个。这根本。哦，马上。我们小泽就穿这个裤子啊。对，穿这个。好了，我们到了商场了，不知道进去还要不要扫码啊？啊？扫就扫，啥都有，啥都有。不知道商场里面还人多不多啊？那确实是需要看一下，因为我们很久没有出来了。啊？反正这个测一下，你温转过来就行了。啊，测温是吧？啊，测一下温就行了。我还以为要扫码呢，我说。啊，小泽走。看来只用测一下温度就行了，终于不用扫码了，啊，不用扫码实在是太开心了，扫码太急人了是吧？不用码了，直接进来。商场里面人估计还不少啊，这估计都是跟我们一样是属于阳康过的人是吧？啊，是阳过是吧？对。我一直以为没啥人呢，没想到人还不少啊。我刚才就发现的人其实还挺不少，挺多的，因为挺好的，也提了很多车。我们直接去看吗？我们直接上电影院呢。要不要塞点什么东西？看电影之前呢，我们准备买点好吃的。但是只剩下10分钟了。啊，只剩下10分钟了。然后鸡婆去买面包了，我就去买其他什么的。这边是小吃区域，没想到小吃区域这么多人呢。而且好多人都把口罩摘下来，在那吃东西，估计这都是阳康吧。要不我们拿点这个吧，好吧？我更想吃。你更想吃？谁不想吃啊？丸子拿一个。丸子拿一个。还有啥？这梨吧。啊？白肠来一个。哇，这什么？啊，
啊，把那个拿一个，把那拿一个，把那拿一个。这是我觉得最干的。行了啊，不要再拿了啊。最后一斤。问一下老板多少钱？老板多少钱？爸，你等一下，最后一个行吗？一个火腿，一个火腿。好，一拿一个。啊，这都是在堂食的。看来阳康了好多人呢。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么多人的？我不知道，我也今天才来。哦，你今天才上班？哦，阳康了。你也是阳康吗？今天是周二。你是不是阳康？我康了。哦，你是阳康。今天周二，我今天星期今天周二。这出来的怕都是阳康啊！那不是阳康，那怎么出来呢？对，不敢出来啊！对呀。我们隔壁邻居还是阴的，他们一家都没出门，都躲着在。最倒霉的，现在最害怕的就是这个，一共34块5。啊，34块5啊！现在给你去掉了。啊？啊，就这样拿着吧，就这样拿着。小刀拿着。感觉有点烫。小刀，你看。然后你干嘛加汤啊？你加汤。要不再加点汤？不加了，谢谢。不加了。走。看小刀，你看你拿了30多块钱了，小刀。什么东西？你拿多了。这叫多吗？1、2、3。拿了30多，一会儿妈妈知道了，又会骂我们。才7根，还卖30多。我们买完了这个，在这等鸡婆，鸡婆在买那个面包在。啊，没想到买面包的地方也这么多人呢。这应当也都是阳康，我估计。啊，或者是杨过。买好了没？买好了。那赶紧走，还有5分钟了。哦，好，刚刚好。快跑！然后跑了几步，真的是大口喘气啊！这生了病的人真的是体力差好多。前面就是电影院了。哇，这上面好多倒闭的，这应该都是倒闭了的啊。这是我原来玩的，它加宽。这电影院关了好多年了，是不是？这次你是不是要去扫票啊？我就给我去扫。3个人，是不是3个人的？这才出了1张啊，2张，第几排啊？好，3张。走吧。票上查下来体温正常。你们有3D 眼镜吗？有。几个？你这个眼镜是怎么弄啊？这个是 IMAX 的，我们普通的只能花钱买。哦，好，我带了。右手6号机。你带了几个？6号机。我想看看我这。看看电影院里面有多少人呢？估计没几个人。哎呀，已经开始了。这几个人。你坐中间，坐这儿来。有个10几个人吧，啊，但是咳声一片呐啊。大家都在咳，估计都是跟我们一样的，是吧？对。来，你先把这个拿着。开始了。阿凡达。结束了。小子，好不好看？可以，好看。把垃圾带走。你以后还想不想看电影？下一集要放多久？下一部啊，3吗？那你且等着吧，等你到10几岁吧。你知不知道第1部都是10几年前的？第2部是什么时候更新的？第2部就是这2天才更新的。第1部是10几年前我跟爸爸俩人看的。不过今天的《阿凡达》没有让人失望啊，我觉得还是蛮好看的，然后故事很多，整个故事铺排的都还蛮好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